欢迎大家继续收看蘑菇雕刻大师的精彩表演。特别成熟的这个根，它的那个吸水性的能力特别强，它稍微一出水，它就成为了像吸水海绵一样。要给它挤一下水，这种口感就很差了。来给今天的这些歪瓜裂枣开一下箱，这个肯定是最好的这些来。今天圆满了。这是好的。这个盖子可以不要了。这也是好，哎呀，不好了。呀，这个完全不行，这个就是老了点。这个还可以，上面有一点。呀，这个下面的盖，下面的这个不行。这些，这两个不要了，下面不要了，这个上面的不要了，这个中间不要了，其他都还行。哎呦，这应该是好的。压扁。黑点的这种小的黑点点的，你看，这种黑点点都在动，看到没？它在跳舞，全是虫。
观众朋友们，实在是没有那么多时间去好好仔细的切这些蘑菇，所以差不多得了。嫩的炒菜，老的晒干。我可以把它放弃了。拿回来，拿回来，怕得骂。看这虫，行。吓死我了，不好意思。虽然我已经见多了，但是这个还是有点赶紧去扔垃圾，吓死我的天哪！最后一个压轴了，太好了，实在是。太完美了，这个都有点像。我有见这样会方便一点，太小的话实在是太慢了。简直了。不规则的这种自然生成过程中形成的，受到挤压什么的，太结实了，也不是那种松松软软的，太好了。这一盘炒的烘干，这盘比较松软，这一盘比较厚，这一盘比较结实。也继续是明天把它煎，这些是扔掉的。